家里的电视机、电冰箱、洗衣机、电风扇等等的家电，如果坏了，你会怎么处理呢？如果我们可以延长家电的寿命，就可以减少电子垃圾。除了可以找达人上门帮忙，有一些简单的修理呢，你也可以到工作坊上课，自己动手修一修。今天第3集的维修达人要介绍一个独特的维修社群。彭德兴是第2次参加这个独特的家电维修工作坊。今天他专程从玉廊东的住家来到丹宾尼，希望把这台电磁炉修好。这个是开电了之后要煮，它不会烧，要加减那个热度也没有。因为我们这里洗做回来的，因为以前power supply。也是说学了可以自用嘛，有时候家里有一点什么小问题的话，自己能够解决就自己解决。每个月的最后一个星期天，这个名字叫做 Repair Kopitiam 维修咖啡店的工作坊都会开放给公众参加。林仁智是可持续生活实验室的职员，负责推动和领导这个工作坊。This will be the last time we will hold it here, hopefully, because next month OTH has given us a permanent place. 这个环保项目在2014年创办，当初主要开办家电维修课程，教导公众简单的家电维修。工作坊至今培训了2000多人，经常义务服务的维修教练也有100多人。Natalie, you can take 2 by yourself. Is that more? Repair Kopitiam 我们现在是在3个地点，就一个是在Jurong，一个在 Tampines， 一个在红毛桥啦。我们的目的是给大众明白，普通这种电器啦、家具啦这些都可以修的。It is your first time working on this particular day. Try to take as much photo and every step. 还有我们要开始帮忙他们学怎么样自己搞嘛。So when you turn on, right, it needs a bit of power to kickstart. So it charges itself afterwards. 他叫我怎样拆出来那个风扇，怎样 test 那些 component 哪一些是有问题的，然后他就 diagnose。因为我本身没有学过这些东西嘛，刚好我有一个 speaker 是声音坏掉了，所以我就拿来跟玩试试看。With internet shopping, it's very easy to buy something new and it's very cheap. But you don't need to spend those few extra dollars to get something new. You can just go and repair it. 工作坊受到欢迎，除了因为公众能学习到一门实际的手艺，这也是一个可以让来自不同阶层人士交换心得、结交朋友的情感联络站。白家龙今年24岁，刚从新加坡设计大学工程产品开发系毕业，是维修教练当中最年轻的。我认为在这里不只是帮助别人来维修，跟这些老将交流，收获其实很多，因为他们的经验是非常的丰富，还有很多东西我还没有接触过。结合大家的力量，原本破旧、即将被丢弃的电器，在这里重获了新生命。它那个 power supply 的脚是松掉了，所以我们再收得回去就好了。好像风扇，你点一点油，那个风扇可以耐了很多年了，可以讲。而希望这个 Arcade Movement 跟着来的重点是，不只是说教修理而已，是教 residents 他们去怎么样去保养。Repair Kopitiam。新加坡预计在2021年之前全面落实电子垃圾管理系统，到时候呢，电子产品的制造和进口商以及电器零售业者都有责任更妥善地处理电子垃圾。我国就有一家维修家电的公司，除了修复家电，也从各个方面为环保尽一份力。修电视的，Mr. Chua， 想请问一下，你的电视是什么问题？不可以开，就是开了没有用。电视机是大部分家庭都有的家电，如果坏了，消费者都希望尽快修好，蔡建豪也不例外。我怀疑是它的那个屏幕有问题，我们有带了零件，会现场跟你换掉。之前的电视用了差不多7、8年，这是刚刚买的新的，用少过1个月。不会觉得失望？会一点点啦。说把最主要就是那个 after sales service。
除了电视机、冰箱跟洗衣机，一般上都可以在现场可以修得到。除了那些我们所说的 major repair， 例如说好像冰箱得要换 compressor， 或者是洗衣机得要换那个整个滚筒的话，我们就需要安排带回去。鼎丰贸易在1989年开业，从事家电维修和二手买卖长达31年。邱爱文和哥哥邱永文都是公司的经理，他们连同父亲和另一名兄长在这门家族生意里效劳。公司也另外雇佣了约10名技工。这个电板开了没有画面，应该可能在这一块有问题。鼎丰的顾客对象一般上是分于2种，一种是商用跟家用。家用的顾客就是他们已经过了保修期，产品坏了，他们都会联络我们上门服务。然后我们也有一些是延长保修的顾客。请问一下你的冰箱什么问题啊？鼎丰贸易和本地各大家电器零售商有着密切合作关系，是指定维修伙伴之一。员工每天所处理的单子可多达40个，其中洗衣机维修占40%，电视机和电冰箱维修各占30%。洗衣机跟冰箱都是因为长期没有定期的保养，或者是使用不当而造成机械故障。比较常见的就是顾客通常把比较重的东西都放在外面，久而久之，那个门就会下垂。下垂的话，就会造成那个门无法正常的关紧。一般上我们蹲下来寻找食物的时候，当我们要站立起来的时候，我们通常都会借用门的尾端，然后按着，然后慢慢站起来。这些都会造成长久的损坏，那个门就会下垂，门就无法正常的关紧。除了通过维修来延续家电的寿命，邱永文最近也投入更多精力扩充二手家电的买卖。你看它这边可能有一些 scratches， 它基本上是新的，在送货的过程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损伤了，所以这些都是拿来这里当成 ready set 来卖了。我这一台的话，它是全新的，只是有一些外观上好像它的那个 finishing 没这么漂亮。电视本身它的那个荧光幕会有一些小问题，比如你可以看到这边它有一些线，基本上它的电视的功能可以说99%还是正常可以操作的。有一部分的小家电公司会大量收购，卖到第三世界国家。有些外观比较完好的，则会在本地市场以低价出售。科技本身不断的在提升，顾客对产品的要求也相对的越来越高了。有些产品还没完全损坏，他们就把它更换掉。如果我们不再给这些电器重新再包装再卖的话，这些电器就会面临被报废。